我第一次见你，就想认识你。我报名参加了9球公开赛，职业选手。嗯。尝尝看，味道不错的年份甜酒。忘了问年份。你出生那年。才知道原来你成绩那么好。你当初为什么退役啊？我和老师商量过了，想请你回去。最不应该找的人就是我。这些年我过日子只想今天，明天是一点都不愿意多想。今天我赢了，我想把这场比赛送给你。白亏。林阳，往前走吧，你身后有人。谢谢你，让我重新走入赛场。苹果，能做的事情都让我来。许个愿，想要什么，我满足你。这个是我最想要的。